0号大炮跑刀抢饭攻略，带你找齐行政楼内外所有高价值物资。先说行政楼内怎么吃，西楼1号位如果是链接保险，则吃完大保险后回头吃楼梯间小房间的机箱，机密基本至少有1万左右的桂小蓝，接着转弯进入左手边的闸房，内房有服务器可以吃，很容易出小金。机密模式的话，外房会额外有一个机箱，别忘了吃一口。然后右转进厨房，厨房右手边柜台上会刷家居用品，柠檬茶、金咖啡、罐头什么的非常常见。阳台保险则是吃大保险前看一眼这个桌面，极小概率会刷便携军用电台，非常明显。机密模式如果没队友紧跟着的话，先吃这里的小保险，再去开大保险。开完大保险来到这个桌子下面有一台机箱，阳台方摸完就回头看一眼厕所外洗手池上有没有刷高级医疗物资，然后右转进女厕所。第二个马桶盖上会刷高级医疗物资和小红劳力士。2楼摸完，我们直接破窗跳楼，出现吉祥兵就先打掉，然后走到医务室外摸一下这个白大褂，白大褂是比较高概率出房卡的。接着1楼巷道左右两边的房间都要进去看，左边里面有一个服务器，右边的2个桌面上会刷装备，高级的头、甲、胸挂、背包、头修、甲修之类的物资，其他低级物资点我就省略了。如果你喜欢全部吃干抹净的话，那可以先用这种跑图工具模拟一下自由跑图，所有地图的建筑和物资全都有建模，你可以先在跑图工具里熟图了，掌握各个大红物资与地图点位等等位置信息了，再进图实战。还有撤离点打法教学和摸金模拟器等等功能，帮助你更好的得吃哈弗币。东楼大保险刷在经理室，我们就直接上2楼。经理室里先看沙发刷没刷金条，然后开小保险，最后开大保险。这么吃能保证你跑得慢的队友啥也吃不到。附近的其他容器不看，我们直接出门穿小巷来到暗室。暗室门口可以开个电脑，但暗室内的物资其实一般般，你可以摸一下衣服，如果全是2个那就不看了，直接走，钻狗洞下1楼。而如果大保险刷在办公室，那我们可以不抢大保险，因为大小保险离得太远，只吃得到1个有点亏。我们先去停车场进屋子，先吃一口航空箱，再直接进1楼吃就行。1楼办公室进门右手边的桌面和桌底都会刷好东西，看一眼之后摸白大褂。行李箱根据你自己的报率选择摸不摸，摸完白大褂直走出门。左边屋子里有一个机箱，但是一般我们都不摸，因为确实很绕路。我们会走到走廊尽头，开这扇门右转，再走到尽头后还有一个小门，小门里左侧桌面会刷房卡，右侧地上有一个机枪，都得吃。出门后门口沙发上有个医疗包，顺手开一下不费事。开完后进左手边的设备领用室，白大褂摸一下会刷房卡，旁边桌子看一下，桌面蛮容易刷点间谍笔、卫星电话这种电子物品，然后透过玻璃看一眼设备领用室内，这个桌面上会刷燃料电池、军用卫星通讯仪，甚至是便携军用电台这些大金大红。左边货架上则有可能刷高级头甲和头甲修，等刷了你再开钥匙房。这里看完我们下负1楼，负1楼下楼后右手边房间里有一个白大褂和高级储物箱，高级储物箱其实并不高级，你个人报率不高的情况下完全可以不摸。出门后进这个门，远处会有一台骇客电脑，吃完电脑再绕过箱子进下一个门，地下电脑室里还有一个机箱，然后穿过地下室。其他物资点我一般不搜，只会看一眼西楼地下室出口的这个箱子上经常刷紫外线灯、粉碎钳等工具材料。上1楼后再开个弹药箱。那么行政楼内的高级物资就是这些了，楼外的高级物资比较少，所以我会事无巨细的把不明显的都讲一遍。从西楼1号位刷新点开始，保安亭的桌面和衣服可以看一下。进围墙后，前面的货柜车门打开，车里有一个医疗物资堆，我在这里面出过复苏呼吸机。建筑工地外的野外物资箱和房间里的柜子无需多言。工地的话有2个鸟窝可以留意一下，一个在出小房间后右转这一堆管材的后面，这个死角里面有一个鸟窝，另一个则在出小房间后一直贴着左边的围墙走，走到靠近西楼和集装箱的护栏死角这里，这里是另一个鸟窝。吃完鸟窝后，前方还有一个弹药箱能吃，弹药箱偶尔可以出燃料电池和军用炮弹。出建筑工地围墙，西楼外面的这个空心集装箱里面还有一个弹药箱，你别忘了，就算不出大金大红，那4级5级弹也不难刷出来，吃着也香。以及从破壁这块出行政楼后，大路左边的草丛里还有一个鸟窝，具体在这个位置，你从西楼撤离的时候可以品尝一口。我们来到集装箱区域，集装箱的物资我们可以选择性吃，没队友抢的时候武器箱可以吃，几万10几万的配件，14万的小金处理器蛮容易出的。中间放航空箱的空心集装箱别忘了进去看看，这里可能刷军用炮弹。这个空心箱子顶上也有一个鸟窝，没队友抢时可以吃。吃完后最好是直接从大坝那一侧跳下来，因为你踩铁的声音楼里听得到，直接踩着集装箱走容易被架死。吃这个集装箱的时候一定要排点，2楼武器箱的后面和航空箱左侧区域需要各自扔一个道具，这2个地方经常蹲夺蛇鼠，不排点就会被修脚修死。以及航空箱旁的木箱上会刷军用炮弹，很不显眼，一定要仔细看。
最东边还有一个医疗物资堆和野外物资箱，我个人不建议吃这2个物资，因为坝顶东楼、停车场2楼，包括点内都有可能有人在瞄你，这是全大坝最危险的地方。除非你觉得死了无所谓，那你就可以跳上这个龙门架，然后再从龙门架跳到集装箱上面跑过去吃。那你都不怕死，吃到这里了，那干脆顺便再从这里跳到这个集装箱上得了，还有1件衣服和一个鸟窝能套。虽然在这里要是被发现了根本没法跑，到处都能架，但你反正都不怕死了，不吃白不吃。吃完向东楼侧面跑，墙角的草丛里你趴下能够再找到一个鸟窝。停车场呢就没啥好讲的，人迹罕至，赶时间我们就只摸航空箱，不赶时间2间房各自2层楼都可以摸完。需要注意，2个房间的1楼货架都会刷高级头甲和头甲修，摸航空箱的时候也别忘了用余光瞄一眼。最后停车场的边缘围墙这边的草丛里还有一个鸟窝，打野的时候吃一口还是相当美味的。接着我们要走坝顶撤离，因为坝顶人少不容易被逮捕，普通角色走滑索或者跳跳乐都行。威龙的话，你可以踩楼梯慢慢走到这块铁板上，跳起来就能爬上坝体，然后面对木板直接喷气就能飞过去，省略跳跳乐和出行政楼环节，更安全的直达坝顶滑索下。到了之后别忘了这个位置有一个鸟窝，上坝顶后这里也有一个鸟窝，2个鸟窝掏一下，万一救出非洲之星了呢。至于大坝里面物资点相对较少，不过还挺好吃。最西侧房间里货架上经常刷燃料电池，偶尔有军用炮弹。第1个高台顶上有一个武器箱能吃，比较隐蔽，甚至还能趴着阴人。进金库大门后，左右两边的4块区域地面上都会刷金条，金条和铜币长得很像，一定要注意方便。最里面的房间，桌上的这个位置可能刷房卡，桌面其他位置也有可能刷点小金，千万留意。好，大坝行政楼区域的地毯式摸金攻略就是这些。视频点赞多的话，我还会更新打野的高效吃法，让你不错过任何一个可能好吃的物资。点个关注，马上更新。